今天最大一个袋子，比我一个头都大。今天有朋友来家里吃饭，去捡点菜回去。春天来了，海滩上长满了青苔。这里有个螃蟹洞，这赤脚红个头不小哦，出来吧！哎，你倒是下去啊！放手，放。手还是要快，慢一点都不行。这种小螃蟹虽然钳子小，但是夹人很痛的。哦，真的是天天跟你打架。两个钳子卡得紧紧的，就是不放开。哦，把钳子弄断了。又来一个。一般螃蟹都是藏在这种蚝桩下面的。这边来了，在这里。钻洞里我就没你办法，出来，出来！你这姿势好帅啊！下去，哪里没办法？这个桩子下面也有一个螃蟹洞，夹到钳子都没夹到螃蟹。水清，看它还在洞里不？跑出来这里了，我看它刚窝进去的痕迹。啊！哎呀，你好厉害啊你！这个洞有新扒出来的泥，出来了，我还以为你不在家。这个，看看这朵海葵好飘逸啊！这海都退到哪里去了？找一找，看这有没有白沙螺。这个眼应该是，哇，漂亮哦！蛙螺眼就是肺腰，这个8只眼就很明显了，出来了。个，这里一个眼，这边上这个也是。来看哪一个大？来，哇，诶，看看那个呢？1、2、3，哦，这两个个头差不多。蛙螺眼真的是会上瘾的，再捡点其他的吧。这个大毛蛤很有重量哦。水里一点绿，肯定是青口。哇，这个头可以，搞几个回去清蒸。青口利用竹丝紧紧地吸附在蚝桩上面，不容易被风浪吹走。这个看样子也不小，差不多。这洞有没有螃蟹？看到泥土松松。没有哎。哦，在这里，我就说怎么这里这堆泥土不一样哎，我还以为是赤脚红，原来是一个兰花蟹。噔噔噔，看到没有？这又是个青口。哇，这个个头不小。哦。个头也还行。这个飞螺飞到这里，白沙螺，我们本地喜欢叫它飞螺。这个颜色也好漂亮。哎，这屁股尖尖的，就是公蟹。你们两个藏在这里啊？哎，这个头可以了。下面动的是什么？是个趴趴虾。还有一条，这条桩子有3个青口哎，都长在一起，我可就省事多了。一脚踢到了一只袋子，挺肥的。哇，好好看看，到底有多大一个？比我拳头还大。这种黑色的小海葵好像羞羞草，摸到一个袋子，看到肉还挺肥的。这地这么硬，还是要锄头才能挖得出来。哇，个头不小哦。看到这水里面嘛，有个毛蛤的印子，应该是个超级大家伙。还行吧，不是最大的。
今天人比货多，水里一个带子贝开眼了。哇，今天的带子跟我锄头这么长，这一个就炸桶了。涨潮，大家都开始回去。今天我就捡了一桶，什么都有。螃蟹要趁新鲜先把它煮了，死了就不好吃。锅里放点油，放点盐，直接把它盐焗熟，红红火火的颜色。这2个老虎蟹是叔叔给的，煮粥其实更好吃。螃蟹。接下来把青口和带子贝破开，开青口比较麻烦，从中间破开一个口子，往一边把肉切开。哇，这个够肥够大，壳有多大，肉就有多大。你看，它这个这么大，而且毛超级肥，可肥啊！剪完就这么小了。哦，这个真的是肥。你看，这个瘦一点就是被螃蟹偷吃的。養雞百日，就等今天。雞點煮啊？那隨便啦。帶子貝邊上還有很多沙子，要清洗乾淨。放上一層粉絲，蒸蒜蓉，青口也一起蒸熟吧。整整2大盆哦，都很肥哦。分一半煮不辣的蒜蓉酱，另外一半加入辣椒酱。哇，这颜色现在看着就不错了。水开放下去蒸5分钟。哇，你们闻到香味没有？沿海地区过年都是吃海鲜的。你们都吃什么菜啊？吃饭了，没有大鱼大肉，朋友们也吃得很开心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！